冰箱里边还有点肥肠和五花，咱们简单的来一个红烧肥肠五花。红烧肥肠五花一锅出啊！这是我自己研发的一个新项目啊，今天第一次试菜。切点葱姜，咱们葱切长长的小段儿，姜切薄薄的厚片儿。锅里边来点这个小油，咱们简单炒个糖色。给里边来点冰糖，炒至这个枣红色冒泡，提前准备好葱姜下到锅中。五花肉，简单煸炒一下，再来一小勺郫县豆瓣酱。然后把切好的肥肠下到锅中，咱给锅里边稍微来点水，烹点生抽，来点老抽，八角、桂皮、香叶、白芷、草果、肉蔻、高丽头，稍微来点盐，然后来点这个红曲粉，串上颜色，在这儿小火啊，给它炖上20分钟。准备点尖椒，给它切成小细丝，这个是螺丝椒啊，特别辣。然后来点这个小米辣，好，咱们把切好的辣椒再下到锅中，哈喽，大家好，不容易啊，终于搞定了。哇，先来一块这个肥肠啊，其实这个肥肠，这口感还不错。来2个辣椒，你们别说啊，炒点辣椒进来，还特别清爽。来点五花肉。你别说啊，肥肠要比这个五花肉有魅力多了。咱们必须啊，再来点红烧肉。哇，还有肥肠里边，要爆浆的感觉，真太爽了。但是肥肠不拿高压锅炖，
特别难炖乱火，就是用四川话讲啊，就是炖的不够趴。这样子做法就不适合一大根儿，就来这种小根儿。太爽了！来两个小红烧。稍微再来一块儿。咱们把白叶切成小细丝儿，毛肚咱们也给它切成小细丝儿。准备个娃娃菜。从老丈人那儿整了几斤小羊肉，现在吃不了那么多啊，稍微来点儿。今天就属于简单对付一口啊！我的呀，咱们等水稍微开一开，来点小羊肉，直接搞里。流星街里海船。我后来意识到一个问题啊，就是汤不能太满，好下肉，不然咱们的肉啊下不进去了。整点小蘑菇进去，一块涮涮，给我来点。整点小可乐。哇，沫子这么大吗？这一筷子下去啊，哇天，太幸福了！蘸一下我这个秘制小蘸料，咱们这个秘制小蘸料还是比较足实的。羊肉啊，稍微一变色就能吃。这一筷子下去啊，我天，这一筷子下去，满满的羊肉啊，真的太幸福了！哇，足足实实一碗。
嗯。这一口啊，真的太顶了！我在里边放了香油和蒜泥，哇呀，太爽了！嗯。然后把剩下的羊肉啊下到锅中，我们把这个豆皮儿也给它下到里边。今天冰块放多了，把里边的气儿给整没了。是要多吃啊，蔬菜要多吃啊。嗯。来一口小生菜。最后咱们煮点面，不管怎么着啊，就要吃点主食，吃主食会舒服。不小心刚接电话，错过了泡面的黄金时间，泡面有点煮软了。有的时候啊，既是缘分也是运气啊，可能是命运的安排，还可能今天这袋泡面注定它不能做一个夹生的泡面。有心栽花花不开，无心插柳柳成排。有时候坦然接受啊，也是一种好的状态。哇，泡面真的是一个伟大的发明，真的太爽了，这个口感无与伦比。再来点小宽粉。兄弟们，简单对付一口啊！简单来一个油泼面，切点小葱花，蒜泥，水微微开后啊，咱们来点豆芽，然后来点面条。快出锅的时候啊，来2片子生菜。面熟以后啊，把面条给它捞出，然后粗细辣椒面，来点生抽、老抽，1小勺花椒面，然后来点盐，然后给它浇上热油。哇，给它淋上汤汁儿。其实这个泡饭也是一绝啊！Hello，大家好，我天不容易啊，终于搞定了啊！哇呀！我先把咱们这个面拌一拌。这个油泼面真的非常有魅力。哇呀，
这一口啊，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顶得住啊。反正我顶不住了，我先来一口啊。哇，爽！这是来自碳水的诱惑吧，兄弟们。稍微来点醋，咱们来滋润滋润。这个面又变得油润了。这面不吃蒜，香味少一半。颜色方面差点意思啊，但已经够烂糊了。烂糊的标准就是你能拿筷子给它自由分割，就基本合格了。还是很烫。我呀，这骨头直接卸下来了。先来一小块儿，这块让我吃出了猪头肉的感觉。把这块肘子皮给它掠了吧。哇，我跟你说，这肘子皮真的很足实啊！我一口只干了半个，还剩半个。咱们的面还剩一口了。
最近不是这2天降温了吗？老丈人送来8、9斤羊肉啊，简单吃一个炖羊肉啊。刚刚好一小盆。老丈人帮忙已经炖开了，咱们把镰刀部分切割开来就 OK。把这些羊排骨啊给它分开，给里边来点水清洗一下。把羊肉下到锅中，然后稍微来点水。先准备点小小的葱姜，咱们把小姜切成小片，然后红葱给它切一下，稍微来2个干辣椒，花椒和干姜来一点点。水开后啊，咱们把这个浮沫给它打一下，然后把切好的葱姜下到锅中，味美香甜一把盐，稍稍来点盐就 OK。咱们先开盖给它炖上半个小时。40分钟以后啊，小锅盖一盖，非常带拍。汤已经熬得差不多了，咱们来点小粉条，盖盖。接着咱们切点小葱花，准备点葱花。哦，有点烫。简单。现在这个状态香气十足。Hello， 大家好，真不容易啊，终于搞定了。哇，羊肉太香了。来点这个小羊排，来点蒜，吃都不吃蒜，香味少一半。哇！再来上这么一块小羊排，再来一小块。哇，完美，好 happy 啊！给大家看看，肥瘦相间的，外表看着有些肥啊，但其实里边都是瘦肉。来瓣蒜，
感觉粉条有点多余啊。这个小羊肉啊，哇，咱这羊肉太香了，怎么吃都好爽。再来一块这种肥瘦相间的。哇，哇呀，吃的好爽啊！来点粉条，这是我的最爱，这个是我的最爱。有肉吃着，粉条这个比肉还香。来个来块萝卜皮。